南天廖将军由来及传说。南天廖将军作为道教信仰中的一位重要神祇，其形象威武，法力无边，深受民众敬仰。然而，关于他的由来和传说，却并非如众所皆知。我们将深入探讨南天廖将军的诸多面相，从神话传说、历史考证、民间信仰等角度，呈现一个丰富而立体的南天廖将军形象。南天门作为天庭的入口，其守将自然备受关注，而廖将军凭藉其忠勇之德，成为最广为人知的南天门守将之一。关于廖将军成为南天门守将的由来，主要有以下两种说法。最广为流传的说法是，廖将军因其在人间展现出的忠勇之德，深得玉皇大帝的赏识。玉帝认为廖将军的品格和能力足以担当重任，因此敕封他为南天门守将，负责镇守天庭，抵御妖魔的入侵。这种说法强调了廖将军的个人品德和能力，使其成为天庭守将的合理人选。另一种说法认为，廖将军生前是人间的一位忠义之士，为国为民立下了赫赫功劳，死后因其忠魂不散，感动了天庭，被玉帝召上天庭，并赐予神职，成为南天门守将。这种说法强调了廖将军的功绩，将其视为人间忠义之士的典范，死后获得了应有的褒奖。南天门神将廖将军不仅是天庭的守卫者，更是一位降妖伏魔的英雄。在民间传说中，廖将军的神话故事丰富多彩，他的形象威武雄壮，法力无边，深受百姓爱戴。廖将军手持各式神兵利器，如青龙偃月刀、方天画戟等，每一件兵器都蕴含着无穷的法力。当妖魔肆虐人间时，廖将军便手持神兵，驾驭神兽，与妖魔鬼怪展开殊死搏斗。他的勇猛神武令妖魔闻风丧胆。廖将军不仅是天庭的守护神，更是人间的守护神。他常常下凡，保护一方百姓，抵御妖魔的侵害。在民间传说中，廖将军经常显灵，帮助百姓解决困难，保佑一方平安。因此，许多地方的寺庙都供奉着廖将军，希望能够得到他的庇佑。南天门神将廖将军作为天庭的守护神，与其他众神之间有着密切的联系。在众多神话故事中，廖将军常常与其他神将并肩作战，共同维护天庭秩序，抵御外敌。哪吒是中国神话中家喻户晓的神童，其勇猛神通深受人们喜爱。廖将军与哪吒的合作，往往是为了共同对抗强大的妖魔，两人各展神通，配合默契，共同完成任务。这种合作关系不仅展现了两位神将的勇猛，也体现了他们之间的友谊。二郎神是道教的神将，法力无边，哮天犬神勇。廖将军与二郎神的配合，常常是为了对付一些法力高强的妖魔，两人联手，天罗地网，将妖魔困住，最终将其消灭。这种合作关系彰显了两位神将的强大力量。除了哪吒和二郎神，廖将军还与其他许多神将有过互动。例如，在一些故事中，廖将军会与托塔天王李靖、金吒、木吒等神将一同行动。这些神将各具神通，共同维护天庭的安宁。南天廖将军作为道教信仰中的一位重要神祇，其形象深入人心。然而，关于廖将军的起源，
一直以来众说纷纭，有学者认为廖将军的形象可能源于历史上真实存在的军事将领或忠臣。历史上，中国涌现出无数忠臣义士，他们为国为民，鞠躬尽瘁，死而后已。这些忠臣义士的形象，经过民间口口相传，逐渐神化，最终演变成为神奇。廖将军的形象很可能就是从这些忠臣义士中脱胎而来。廖将军作为南天门守将，其武功高强，这与历史上的军事将领形象不谋而合。一些学者认为，廖将军的形象可能源于某位历史上的名将，经过后人的演绎，逐渐神化。为了验证廖将军形象的历史原型，学者们进行了大量的历史文献考证，他们查阅了各种史书、地方志、碑刻等资料，试图寻找与廖将军形象相符合的历史人物。学者们首先从廖姓入手，考证历史上有哪些姓廖的名人。通过对廖姓族谱、家谱的梳理，或许可以找到一些线索。廖将军的籍贯也是考证的重点。通过考证廖姓的聚居地，可以缩小搜寻范围。学者们还对廖将军的传说故事进行了深入研究，试图找出故事中的历史原型，例如廖将军的忠义、勇猛等特征，在历史上是否也有类似的记载。尽管学者们付出了巨大的努力，但要准确地找到廖将军的历史原型，仍然面临着许多困难和挑战。随着时间的推移，廖将军的传说故事经过不断的演绎和加工，已经与历史事实混淆不清。许多历史文献已经散失，或者记载不详，给考证工作带来了一定的困难。关于廖将军的起源，存在着多种说法，不同的学者有不同的观点。虽然我们无法完全确定廖将军的历史原型，但通过对历史文献的考证，我们可以更好地了解廖将军形象的形成过程。廖将军的形象是历史、文化、宗教等多种因素共同作用的结果。无论廖将军的历史原型是谁，他的忠义精神和勇猛形象都深深地影响了后人。南天廖将军作为道教神系中的一员，其形象并非一成不变，而是随着道教神系的发展而不断丰富。不同时期、不同地区的信仰对廖将军的形象有着不同的诠释，这使得他成为一个具有多重面貌的神奇。道教神系是一个开放而包容的体系，它不断吸收民间信仰、佛教思想等，并进行融合创新。廖将军的形象也在这一过程中不断演变。道教在发展过程中吸收了大量的地方神灵，这些地方神灵往往具有各自的特色和传说。当这些地方神灵被纳入道教神系后，他们的某些特征可能会被赋予给其他神祇，比如廖将军。道教与佛教之间的交流互动，使得道教神系也受到佛教思想的影响。佛教中的某些神祇或概念，可能会被融入到道教的神话体系中，对廖将军的形象产生影响。民间信仰对道教神祇的形象有着深远的影响，人们根据自己的生活经验和愿望，对神祇进行了丰富的想象和创造，使得神祇的形象更加生动形象。早期的廖将军形象可能相对简单，主要强调其忠勇、武艺高强的特点。随着道教神系的发展，廖将军的形象变得更加丰富多彩。他不仅是武神，还被赋予了文神的属性。例如，他被认为是文昌帝君的护法神，能够保佑考生考试顺利。明清时期是道教发展的鼎盛时期，
廖将军的形象也已达到了巅峰。这个时期的廖将军不仅是天庭的守卫者，还被视为是驱邪避煞、保佑平安的神祇。南方地区受道教影响较深，廖将军的形象往往与龙王、土地神等神祇联系在一起，被视为是地方守护神。北方地区的廖将军形象则更多地强调其武勇的一面，被视为是战神。在其他地区，廖将军的形象因地而异，呈现出多样化的特征。廖将军形象的丰富性体现了道教神系的包容性和开放性，这种多样性使得廖将军能够满足不同人们的信仰需求，成为一个广受欢迎的神祇。南天廖将军的形象随着道教神系的发展而不断丰富，其多样性是道教文化的一个重要特征。通过对廖将军形象的深入研究，我们可以更好地了解道教神系的发展历程，以及中国传统文化的丰富内涵。民间信仰中南天廖将军的神像通常威武雄壮，手持各种法器，其造型蕴含着深刻的寓意。不同地区的廖将军神像在细节上也存在差异。民间对廖将军的祭祀活动多样化，包括祈福、求平安、驱邪等。这些祭祀活动往往与当地的民俗风情紧密结合。南天廖将军信仰在社会生活中发挥着重要的作用，它不仅是人们信仰的对象，也是社区凝聚力的重要纽带。《封神演义》在这部经典的神话小说中，廖将军虽然没有过多的篇幅，但其作为南天门守将的身份却被多次提及。小说中描绘了廖将军忠于职守、勇猛善战的形象，为天庭的安宁做出了巨大的贡献。民间流传着许多关于廖将军降妖伏魔的故事，这些故事中的廖将军往往具有神通广大、智慧过人的特点。他不仅能降服各种妖魔鬼怪，还能解救百姓于水火之中。戏曲作为一种传统的表演艺术，在塑造廖将军形象方面起到了重要的作用。京剧中的廖将军往往被塑造为一个忠肝义胆、武艺高强的英雄形象，其出场时常伴随着威武雄壮的音乐，给观众留下深刻的印象。各地地方戏中，廖将军的形象也各具特色。例如，在川剧中，廖将军常常与其他神将一起，共同对抗邪恶势力。廖将军作为南天门守将，忠于职守是其最基本的特征。他时刻警惕住来自天外的入侵，维护着天庭的安宁。廖将军武艺高强，勇猛善战，是天庭的一员悍将。他常常与各种妖魔鬼怪展开激烈的战斗，从未退缩。除了勇猛，廖将军还具有过人的智慧，他能够洞察妖魔的诡计，并采取相应的对策。作为神祇，廖将军拥有各种神通，如腾云驾雾、呼风唤雨等。这些神通使得他能够轻松地降服妖魔。文学作品对廖将军形象的塑造，不仅丰富了道教神系，也对民间信仰产生了深远的影响。文学作品将廖将军的故事广为传播，使得更多的人了解和信仰这位神祇。文学作品中的廖将军形象深入人心，成为人们心目中忠义、勇猛、智慧的化身。廖将军的形象已经成为中国传统文化的一部分，对后世的文学艺术创作产生了深远的影响。在《三国演义》等古典小说中，廖化常被描绘为关羽的部将，忠心耿耿，武艺高强，其形象往往与忠义、勇猛等正面特质联系在一起。在民间传说中，
廖化的神话色彩更加浓厚，他被赋予了许多神通，如腾云驾雾、降妖伏魔等，成为百姓心目中的守护神。廖将军的形象在文学作品中得到了丰富的塑造和传播。这些作品中的廖将军，不仅是道教神系中的一位重要神祇，更是中华民族传统文化中的英雄形象。他的忠义、勇猛、智慧等品质，值得我们学习和传承。南天廖将军作为忠义的化身，其形象鼓励人们忠于国家，忠于职守。人们相信廖将军具有驱邪辟邪的神力，他是人们心目中的守护神。廖将军的形象体现了人们对社会秩序的向往和对正义的追求。南天廖将军作为一个流传千年的神祇，其形象早已超越了神话传说的范畴，成为中华文化中一个独特的文化符号。本廖将军的忠义精神、驱邪辟邪的功能，以及其在社会秩序中的作用，都使其成为人们心目中的守护神。